湖。哦，早期名称叫大湖水库，民国45年到49年，用了台湾国人自行设计、国人自行开挖的一个水库。哦，那开挖就大家想必知道，国人自行设计那个年代哦，只要有水深一点的，再挖深一点的。 比较不深的，再挖稍微深一点的概念，所以呢，造就峨眉湖这边哦，很多地段哦，比较水域上哦有浅有深。我们现在的船型，这个是峨眉湖正下方哦，就是吊桥啦，吊桥的正下方，这个水深的深度大约只有大概12米左右。 整个峨眉湖从下游到上游，全程的最深的深度大概只有15米左右，全程只有15米左右。弥勒佛是新竹县内最顶尖的指标的一个宗教的一个单位哦。这个游客来到这边呢，最主要是看它的里面的最高的那一尊72公尺的弥勒佛，好，世界性的哈。这个自由女神的高度54米，平地算起54，弥勒佛72，比自由女神还在高了哦。所以这个是台湾哦，弥勒佛之光了哦。那它的主要叫做世界一家。哦，对，主要就是世界一家。